在熊猫村，大家普遍认为熊猫宝宝只会卖萌为生。其实这里还有很多有着高超本领的传奇熊猫。传奇的运动大熊，花样百出的假摔，妈妈，我跳了，一定接住我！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真是太傻太天真。下面是熊猫村传奇中的传奇。哆哆嗦嗦、颤颤巍巍、犹犹豫豫地抓起了杠铃，激动人心的时刻就要到了。哎呦，太臭了，眼砸了！神兽熊猫一定都是黑白的。红遍大江南北，拥有专属表情包的网红。认出他们都是谁了吗？下面我们就先来看看全世界现存的唯一一只棕色大熊猫的传奇熊猫吧。心腹相伴，人生赢家。感谢中国人寿心腹赢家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中国人寿相知多年，值得托付。它叫七仔，和所有熊猫不同的是，它不是黑白色，而是棕白色。作为全世界现存的唯一一只棕色大熊猫，七仔每天都吸引着无数人的关注。到底是什么原因让它如此特别呢？到目前为止啊，我们这个在秦岭山系，从1985年第一只棕色大熊猫丹丹发现以来，到2009年，现在在那个山系有发现和有记录的，一共有5只。这5只都是在和平保护区发现的，也是在我们秦岭发现的，在其他地区没有发现过那个棕色熊猫。让我们更加不解的是，这5只棕色大熊猫都在佛坪地区被发现，这会是探索棕色大熊猫成因的关键因素吗？目前个体比较少，大家也正在做这方面的研究。我们现在有几个推想吧，就是秦岭山系某些微量元素来影响它的毛发。难道是因为地域不同导致了棕色熊猫的出现？仔细看，除了毛色之外，七仔和四川的大熊猫还有很多不同呢。四川的熊猫的话，它的吻突比较长，看起来更像熊一点。那秦岭的熊猫的话，它吻突比较短，就是看起来有点像猫。因为熊猫的话，它就看着圆圆的，就更漂亮。目前大熊猫的主要栖息地分布在四川、陕西、甘肃等地。由于四川和陕西之间有秦岭阻隔，四川大熊猫与秦岭大熊猫的分布区早在数十万年前就已经相互隔离了，因此形成了诸多的不同之处。由于棕色毛发的原因，七仔和它的亲戚小熊猫也十分相似。大熊猫和小熊猫有着相近的生存环境、生活习性，而且都喜欢吃竹子。不过，和大熊猫亲缘关系最近的动物其实并不是小熊猫，而是远在数万公里之外南美洲的眼镜熊。
在分类学上，眼镜熊是与大熊猫亲缘关系最近的现存熊科动物。除了外形和四川大熊猫不同，七仔在生活习性上和四川大熊猫比，会不会也有所不同呢？今天心情好，给你们唠一首。看好了，哎呀，献丑了。听说盆盆里藏着很多美味，打几个滚就能掉出来。我滚，我滚。看来七仔和四川大熊猫一样，都是卖萌专家。那他们喜欢吃的东西也一样吗？应该快到饭点了吧？上菜了。来。吃的可真香。七仔的饲养员叫何鑫，他对七仔总是疼爱有加，经常亲手做窝窝头给七仔吃。这是已经配好的那个窝窝头的料，玉米、黄豆还有米粉、面，吃2-3天。哇，又在给我做窝窝头了吗？一个大的就是500克，蒸熟以后钻一个洞，下面要容易熟。放这晾一下啊，晾。对，是吧？怎么这么快就吃完了？快开门啊！我还要吃。别藏了，我都看见了。和四川大熊猫一样，七仔也是一只标准的吃货。到底是什么原因让七仔如此与众不同呢？第一只被发现的棕色大熊猫丹丹，会不会给我们一些线索呢？他发现于1985年3月，发现的时候他是有病，最后我们抬到那个保护站进行一些抢救以后，开始因为他这个棕色毛色是身上染的是黄土啊，结果经过我们清洗，发现它就是真正纯的棕颜色。丹丹被发现时13岁，它一直生活到28岁，属于比较长寿的熊猫。1989年，丹丹和一只黑白毛色的大熊猫产下一只黑白毛色的幼崽，这又给揭开棕色大熊猫之谜蒙上了一层神秘的面纱。第二只棕色熊猫是1991年我在我们保护区意外发现的，当时发现的时候是一只黑白的熊猫带着一个棕色熊猫幼崽，它们是一前一后在丛林里边行走，应该是母子关系。为什么黑的会是棕色的？我们现在有几个推想，这个动物进化中，原来的这个原始动物都是以棕灰色为主调的，其实我们说的只叫返祖现象。第二种说法呢，就是它的隐性基因，个体在这个隐性基因存活以后，它这个基因控制它的毛发的这个性状。起来，起来。冬天的话，在这儿实际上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特别是比较孤独孤单，就我们自己找一点事，给他拍照。就去年一个冬天，我给他拍了4张32G的卡。
根据科学家的研究，在野外，大熊猫的寿命只有12到13岁，而圈养的大熊猫由于有足够的营养和高科技的医学护理，生命会延长到20多岁。但是能够达到30岁以上的，依然是凤毛麟角。而我们今天就要去探寻几只超级长寿的大熊猫。今年10月，在香港海洋公园生活了17年的大熊猫佳佳离开了这个世界。佳佳出生于1978年，终年38岁。它是全球有记录以来最长寿的圈养大熊猫。生活在四川都江堰基地的熊猫盼盼，刚刚过完了31岁生日，是世界上年纪最大的雄性大熊猫。它有100多个后代，占了圈养熊猫种群的1/4，是熊猫里的英雄父亲。不过提到盼盼，很多人就会想到1990年亚运会的吉祥物盼盼，但此盼盼非彼盼盼。亚运会吉祥物盼盼原名叫巴斯，生活在海峡福州熊猫世界，它是全世界现存最长寿的大熊猫。我叫巴斯，现在已经36岁了，说起来还是个80后，但我的年纪可相当于人类的120岁，熊猫奶奶喽。所以我也像老人一样，走路会慢一些，眼睛也看不清东西了，因为有了白内障。但有饲养员精心呵护着我，我也乐得颐养天年。可能你们并不认识我，但说起1990年亚运会的吉祥物盼盼，你们肯定就会知道我啦。1987年，我第一次走出国门，在美国圣地亚哥做了半年的亲善大使。没想到，这才是我明星旅程的开始。1990年，我受邀参加北京第11届亚运会。从此以后，我又有了一个新的身份——熊猫盼盼。更幸运的是，1年后，我登上了央视春晚的舞台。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盼盼的精彩表演。这就是超级巨熊熊猫盼盼，它正走向球栏，为大家做投篮表演。哆哆嗦嗦、颤颤巍巍、犹犹豫豫地抓起了杠铃，激动人心的时刻就要到了。哎呦，太臭了，眼砸了，砸了！哎，他再次举起杠铃，举起来了，举着别放下。新的规定，举48小时才能得冠军呢。现在盼盼准备5叉子。一夜之间，巴斯被誉为友谊天使、体操冠军，声名远播。但从这儿以后，为了更好地保护我们不再参加任何演出。张楠和滕海滨来到了海峡福州熊猫世界，拜访这位熊猫中的大明星。哎，那是不是？你好，我是巴斯。这里边都给他做了一个什么检查？好的，量一下血压吧。好，哎，好。对对。对，好，尽量。快点，这里看这里，来，这里，来。巴斯的血压有点高，我现在要去接你们过来。巴斯血压偏高，需要去请医生进行更全面的体检。巴斯怎么样？今天的血压有点高，年纪大了，主要是看一下有没有心肌的供血不足。这是
做心电图呢。把这个打开，这里吗？可以，就是最多那个，先擦干净。熊猫做心电图，我们人都是夹的四肢，熊猫只能夹它的掌处，因为别的地方它都是毛啊，它只能这个地方没有毛。4个都夹上了，我再去拿来。这个是上面的，3没关系哈，没有接触好。有干扰，好乖，不行，还在干扰，对。重擦一下。要动了，要动了。3来手给我哈，3，来，等一下，等一下吧，换个位置，换个位置。好，你要在这里躺是不是？他又躺下来了。等一下，等一下。但他的手都压在里头了，让他再躺一会儿。你给他东西给他喂，慢慢的把手拖出来。可以吧？这2个都夹住了，可以吗？我这2个也都夹住了。好好，有一个右上的不太好，好，很好。好，坚持坚持啊！巴士现在心率很慢，我现在已经放成2毫伏了。巴士现在心率很慢，它原来都是很快的。心电图我们做完了以后都要拿回来整理，非常非常多的这个资料存在这个地方。侯建平医生从1984年就开始给巴斯做心电图，到现在已经做了32年了。那这次做心电图，它都是一个老年病的改变，房颤。这是我做心电图几十年以来第一次发现熊猫的房颤。房颤是最常见的持续性心律失常，经常发生在上了年纪的人身上。这是他第一次来的时候做的心电图，这是84年的6月14号做的图。他那个时候他很年轻，才4岁，所以他的心率会比较偏快一点。当时候这个心率是104次。可是当他老了以后，我们再看，他现在心率慢了，大概在每分钟50多一点。巴斯年纪大了，像老年人一样，心跳也变慢了。像这样子在人类是不需要用药的，所以我们尽量能不用药就不要用。巴斯是84年的大概3、4月份来到福州。那我第一次见到她的时候，她非常漂亮，黑是黑，白是白，浑身都是非常亮的，黑也是非常亮的，非常漂亮的一个熊猫。非常心酸，我这次去看她，我心情也是不好受的。老了，真的是老了，身上的毛全部都黄了。巴斯这一生历经磨难，但每次在人类的帮助下都能够化险为夷。与人类最深刻的4次不解之缘，还要从他4岁那年开始说起。1984年，四川宝兴县的巴斯沟遭遇了一场60年不遇的大面积建筑竹子开花。这个开花的蔓延很快，大片的这个整座的山，这个人就走，都全部开花了。一旦它开花，不超过半个月内，就全部就死亡了。竹林成片的枯死，野生的大熊猫失去了食物和生存的家园。
这年冬天，一只饥肠辘辘的大熊猫下山寻找食物，却被猎狗追赶，掉进了当地的巴斯河。大熊猫被湍急的水流冲走，卡在石缝里动弹不得，眼看就要冻僵了。碰巧四川宝兴县37岁的村民李兴玉和他的侄子在附近的河滩上砍柴，看到了这一幕。两面卡把卡住的，他搬不动，就表示他肯定没得了，他肯定冻寒了，冻死了，没得了。李兴玉急忙让侄子去帮忙喊人，他把捆柴的绳子一头系在树上，另一头系在自己身上，然后跳进了刺骨的河水。李兴玉发现冰水中的大熊猫已经冻僵，他吃力地把大熊猫从冰水中抱起来，艰难地走上了河岸。我就把脚抱起，手就火嘎口。李兴玉在河边升起火堆，给大熊猫取暖，又喂给它食物。2个小时之后，大熊猫逃出了死神的魔爪。那保护区人家就说：“你救的，你给它取个名字。”现在我想到说巴斯狗，我就给它取个巴斯。随后，巴斯被送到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进行基本的检查，做一个常规的体检，比如说摸一摸四肢啊，检查一下它关节这些有没有问题，看看它的牙齿、眼睛啊这些有没有受伤啊或者折断啊。3周后，健康的巴斯来到了海峡福州熊猫世界。从此之后，巴斯开始了他传奇的一生。1997年，刚刚步入老年的巴斯患上了白内障，医生们经过5年的精心准备，2002年，22岁的巴斯成为了全国第1例成功手术摘除白内障的大熊猫。而也正是那一年，巴斯血压高出正常值的2倍，引起血管破裂而大量出血，甚至被下了病危通知书。昏迷了1周之后，坚强的巴斯再次获得了新生。然而对于巴斯来说，是2010年巴斯30岁那一次的大病，让他真正经历了生死考验。在巴斯30岁生日的当天，很多人专程来到海峡福州熊猫世界，给这只明星熊猫过生日，但是巴斯却趴在地上一动不动。上午还好好的，到中午突然间倒下来了。倒下来了，实际上人觉得是不是睡着了，去敲敲不会动了。那开始紧张了，马上采取紧急的措施，然后我们把这个医院的医生拿来会诊。医生紧急制定治疗方案，决定先进行麻醉，再输液治疗。然而却发现了一个棘手的问题。它这个胃里面有食物的话，麻醉的过程中会造成从胃里面再倒流回来了，有可能就呛到气管里面去，就会造成窒息，就比较危险。不麻醉，治疗就没办法展开。为了减轻巴斯的抵触情绪，陈玉村决定麻醉由自己完成。几分钟后，麻醉药开始发挥作用，医生们立即将巴斯抬上了临时的抢救台。先采集血样进行化验，之后便开始给巴斯进行输液。当时我们在讨论，有怀疑肠炎啊、胃肠癌、急性胃肠炎啊等等。经过专家们的初步诊断，认为是巴斯的肠胃出了问题。然而抢救持续到了第2天，巴斯的情况仍然不见好转。血液的检查就是比较糟糕，一个重度的脱水，极度的贫血，白蛋白也很低，然后它的白细胞又非常的高。对于巴斯这个年龄来说，我觉得没有多大的把握。巴斯到底怎么了？又该如何治疗？
现场一次又一次的努力都无功而返。输能量、输血，什么都入尽了，但一天不如一天。往日活泼可爱的巴斯被病魔折磨得异常憔悴。还有刚刚中间有什么办法可以去救？一个不行，我也要送他最后一程。真是不自主的就流了眼泪。我们不希望他走掉，我们都希望他能多活一段时间。但是大家看他的病那么重，都是认为他可能要离开我们。几十年了，真的是，他给我带过很多的欢乐。就当所有人都失去希望的时候，陈玉村主任在巴斯的粪便里有了意外的发现。我仔细去看了他的一个粪便，在粪便当中，我发现它里面有2、3个小的气泡，所以引起我想到这个消化道当中气泡的出现，肯定是消化不通畅引起的，可能是胰腺炎。胰腺炎是非常危重的消化道疾病，一般发病很急，来势汹汹，经常引发死亡。我觉得如果这样再拖下去，绝对没有救了。我说就按这个治疗，要么就是死，要么我错误判断了也是死，有责任我负。尽管这个判断并没有充分的证据佐证，但是不改变治疗方式，巴斯就会慢慢的被病魔拖死。于是，在陈玉村主任的主张下，立即改变方案，按照胰腺炎治疗。果然，情况有了好转。他才搞了1天多，慢慢好了，慢慢好起来了。巴斯可以吃一些食物，慢慢的恢复了活力。1个星期后，巴斯身体再次灵活起来，胃口大开。大家非常非常的高兴，他还能够陪我们再过几年。真的，信息是这样子的。随着巴斯年纪越来越大，巴斯每天需要补充各种营养，吃很多种药，饲养员们对巴斯的照顾更是体贴入微。饲养员每天都要用高温火焰对圈舍进行消毒。哎呀，这是巴斯的粮食。福建的竹子和四川不同，这种特有的大叶竹是巴斯最喜欢的美味。我们每天早晨嘛，会有专门的人从那个竹子基地从那边运过来。巴斯因为老了，已经啃不动了，只能吃叶子了。掰下来碾碎了，放在壶里边给它吃。这边摘下来能吃的也没有多少了呢。哦，来吧。熊猫的消化道需要吃竹叶来保护。如果几天不吃竹叶，熊猫就会拉肚子。所以饲养员把竹叶切碎，放在特制的米壶里，再端给巴斯吃。来，巴斯这边。哎呀呀，别撞了！好配合啊！巴斯的眼睛已经看不清东西了，只能靠着饲养员用声音来引导他找到食物。这也是带着巴斯做运动的机会，年纪大了，多动动，身体才更健康。
它现在就是吃糊物比较多了，是不是？像这种块块的，它是不是吃就自己牙小？就像小朋友一样，吃糊容易下咽嘛，就不容易呛到。他现在就是已经没法坐着吃了，是吧？他的腰不行了嘛，后腿也没什么力气嘛，就没有办法坐着吃。趴着吃也挺好的。老年猫反正跟老年人一样，你就无时无刻你都要去关心它、照顾它，你就生怕一小小的一个细节，可能说你没注意到了，啊，那可能它可能就生病啦什么的。每一天，饲养员都会在巴斯吃饭的时候给他擦拭身体，保持干净。这个也是个好奶爸，能看出来。然后他那个盆子放的有点倒，他还拿石头给它垫起来，这样喝着就平稳。哎，这个不知道擦什么时候。你超级奶爸给它擦毛毛。他要睡着了，他就很放心让他擦，所以就睡着了。到了巴斯这个年纪，能吃能睡，对于饲养员来说就是最大的安慰了。以前那个饲养员也训练得很好，但以前的饲养员不在了。他以前的饲养员养了他几10年呢。那天中午，他就跟我说他的头很不舒服，就第2天就走了。他们口中的饲养员名叫施菲宁。施菲宁是照顾巴斯最长时间的饲养员，他照顾了巴斯整整26年，是巴斯最信任的人。然而今年3月，施菲宁却突发脑部疾病去世了。他养巴斯也是养的一身都是病啊，天天腰痛啊，然后有高血压。在世的时候就没怎么好好享受过生活嘛，天天都系在巴斯这样的，1年365天，基本上每天都来单位。从18岁到44岁，施菲宁26年如一日地坚守在大熊猫饲养岗位上。就照顾它真的是压力很大，每一天都觉得心惊胆战的。随着巴斯年龄的增加，他对施菲宁的依赖也更强。1年365天，施菲宁风雨无阻地把巴斯当作家人照料。就在发病的前一天，他还在照顾着巴斯吃饭、洗澡。施菲宁刚刚去世的那几天，巴斯见不到他，7天7夜不吃不喝。之前替他的时候也是尽量去模仿菲姐的声音，他才会听我的，要不然真的是叫不动。尤其是最近几年，老年巴斯像个孩子一样，有些任性，会无眼装睡，会扭头不理人，每天都要吃药。而这些药得施菲宁亲自哄着才能吃完。好了，过来这里，全，来过来，很乖哈，这里过来，哎，这里哈。经过了半年的时间，巴斯渐渐地接受了新的饲养员。因为我们2个就是菲姐一手带出来的嘛，包括她要擦身子啊，要怎么样的。菲姐之前都是这么做的，所以我们就从她那
按他的要求，反正他虽然说他走，但我们依然按他的要求继续往下做。为了庆祝巴斯36岁的生日，海峡福州熊猫世界特意邀请了一些小朋友，为巴斯办了一个热热闹闹的生日会。我们巴斯的生日蛋糕来了，一会儿我们来一起给他唱生日祝福歌。哇！祝你生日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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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祝你生日快乐。谢谢老朋友、新朋友，还没忘了我，还为我庆祝生日。做一只熊猫，真幸福啊！告别了巴斯，我们一路向北，来到纬度最高的黑龙江省亚布力熊猫馆。这里住着一对网红熊猫姐弟，他们又有什么传奇的故事呢？心腹相伴，人生赢家。感谢中国人寿心腹赢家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中国人寿相知多年，值得托付。悠悠，思佳。大家好，我是思佳，我今年10岁了。大家是不是看我很眼熟呢？没错，我就是因为漂亮又可爱，红遍大江南北，拥有专属表情包的网红思佳。看我无敌剪刀手！嗨，我可爱吗？亲切地叫我思佳小公举，吃货主席，思佳，我的杀手锏是思佳丽莎式微笑，是不是很迷人呢？思佳，你弟弟呢？他呀，又做白日梦呢。正在向我们飞奔而来的就是我们的奥运健雄佑佑，他今天要挑战的项目是铁熊4项。这么简单的项目，我先热身，来个360度翻滚。算了，就当我什么也没说。大家看他迎风挺立的双耳，本帅熊来也！你们看他奔跑的姿势，不，是他健壮的四肢，线条流畅的背部肌肉。这是一只多么健美的熊猫！对面的粉丝
你们好呀！哎呀，你摔倒我！接下来参加第一项平衡木，爬着跟玩儿似的。请看他轻盈灵巧的动作，节奏感把握得非常好。好的，现在来看第二项托马斯全旋。对面的朋友，你们好。他笨拙地完成了这个高难度动作，完美落地。哎呀，我的脚！我们的选手出现了一点小意外。咬死你！不过他马上调整过来了，来到了撑杆跳环节，他选择了一根顺手的杆子，他迟迟没有上去。音乐呢？他上去了，他终于上去了。他貌似选择了一个支撑点，他用力的咬合住。哎呀，断了！这时候选手发挥了运动员的精神，继续向上爬。很好，他做了一个示范动作，漂亮。这都太简单了。接下来第四项梅花桩。什么？我还没有看清呢，他就过去了，真的是太神奇了。又有选手，奥运冠军绝对是你的了，真是当之无愧啊！原来是个梦啊！加油！来，下面在那边溜达去了。思佳，哎呦，着急啦？奶妈做的太好吃了。哎呀，吃这么快？我可是吃货小公举呢。你胡萝卜。看他们吃东西可香了，这吃竹子的时候，我都觉得我挺馋的。超级好吃，熊生可恋呐。没有啦，思佳。骗熊，你看，还有渣渣呢。够没有了，没了，去吧。让我再找找。去吧，没了。去吧，没了。哇，这一顿还没吃够呢。2016年7月5日，思佳和佑佑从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来到亚布力熊猫馆。把这个思佳送到亚布力，给这些不能来到这个四川的这些民众提供一个机会，可以近距离的观赏我们的大熊猫。另外就是我们也在做一些科学研究，在不同的纬度、不同的海拔，它的生活方式是什么样的，那么我们能更好的了解这个动物。这座最北的熊猫馆位于黑龙江省亚布力镇，作为中国纬度最高的熊猫馆，虽然硬件设施齐备，但是最重要的一样东西这里却没有，那就是竹子。因为气候的关系，这里没办法种植供熊猫吃的竹子，而为了解决熊猫吃竹子的问题，饲养员们每隔3-4天就会从四川空运一批竹子。
它呀？因为就是把一些淤泥什么的，这稍微冲一下子，这样让它也是为了就是让这个加湿一些。这个竹子好新鲜呀！辛苦奶爸奶妈了，竹子好好吃哦。思佳和佑佑在饲养员的精心照料下，慢慢的在亚布力安乐家，开始迎接他们新的生活。可是没过多久，细心的饲养员发现，思佳经常会在圈舍里不停地转着圈走，还会时不时地甩一下头、吐舌头。半自然的这种环境里面，养动物的话会给熊猫造成一种心理压力，它就会做很多这些行为来减压。第一组伸展运动，预备起！1、2、3、4、5、6、7、8。2、2、3、4、5、6、7、8、3、2、3、4、5、6、7、8、4、2、3、4、5、6、7、0。思佳的专属饲养员崔浩通过查阅相关的书籍资料，帮助思佳缓解刻板行为。刻板行为的方法，一个就是做丰容。让它环境多，就是它可运动的或者可攀爬的东西多一点。还有就是像我们平常给它做一个小麻袋啦，或者一个小玩偶啦，就是来分散它的注意力，让它的注意力就是从别的地方转移到这个上面来。饲养员为了帮助思佳改正刻板行为，想出了用麻袋包裹胡萝卜、竹笋等食物的方式，增加取食的难度和活动量，让思佳和佑佑在觅食的同时，还能够起到分散注意力的作用。麻袋虽然好玩，但是玩久了也会没有新鲜感。饲养员又发动心思，想出了新的办法，做麻袋玩具。这个是在微博上看见的，有一个那个用毛巾叠小熊的教程，这腿太长了。咱这是个长腿欧巴。饲养员们除了给他们做麻袋玩具，还会通过喂食的方法聊聊天儿，用食物引诱他们做运动。这种爱心饲养的方式，让思佳和佑佑慢慢地适应了这里的生活。就在大家以为思佳和佑佑完全适应了亚布力环境的时候，没想到思佳还出现了一段小插曲——假孕。于馆长知道思佳不在繁殖计划内，并没有怀孕，只是出现了假孕的现象，却还是决定给思佳做一个产房。这个是思佳的产房。对，就是说大家来讲，我们都知道思佳这个没有怀孕，没有繁殖计划，但是说思佳到亚布力来以后呢，这个有这个假孕行为。我说那好，假孕的话就要有产房，然后我就突发奇想，我就建了一个产房。因为7、8月份的亚布力天是也很热的，它在不停地转呐，很烦躁啊。第一来讲就是说让思佳
有个归属感，第二来讲也让它乘凉避暑。唐成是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的一名饲养员。为了让思佳和佑佑尽快熟悉亚布力熊猫馆的环境，今年7月份，唐成跟随思佳、佑佑一起来到这里。平时除了指导饲养员饲养大熊猫之外，在闲暇时间，唐成也会拿起相机给思佳和佑佑拍拍写真。每天都想拍一些，自己可以留下来做个纪念。天生的笑脸，感觉做什么都在笑着，有时候自己玩个东西玩疯了都还在笑。你看，不用看见他笑，我心情都好；看见他背影我就满足。Aus Freude am Leben los, weil die Junge raus. Aus Freude am Leben, so wie es wir dahin gehen.2016年10月25日晚，亚布力的一场大雪可是乐坏了思佳和佑佑。虽然亚布力的气温在逐渐下降，而思佳、佑佑对这里的喜爱却一直在升温。其实，不仅是巴斯、思佳和佑佑走出了四川，走进了更多人的视野。大熊猫这一具有世界关注度的动物，已经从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走向了全世界。目前，我国已经和世界20多个国家和地区建立了大熊猫合作项目。大熊猫正在凭借自己的魅力，号召全世界越来越多的人关注动物，关注自然。相比于人类近100年的生命来说，熊猫的这一生无疑是短暂的。然而这短暂的一生，也要经历如人世间一样的生老病死。人间仁爱往往只属于幼年的大熊猫，当它们经历衰老和疾病的时候，我们还愿不愿给它们最初的呵护？值得欣慰的是，有这样一群熊猫守护者，他们对熊猫的爱始终未变。这份跨越了时间和空间的爱，正在缔造无数让人惊叹的熊猫之最。